2块跟5块钱的火锅料也太佛了吧！带 T 粉你去吃台南中西区的2元 Olen。小花个人最喜欢的就是台面上一大堆可以让你夹到怀疑人生，基本上喜欢火锅料的人就会非常推荐这边。除了关东煮的部分，它还有烤的甜不辣跟香肠，旁边还有免费的大骨汤可以让你盛到饱，就是一个超级回甘的萝卜汤。这家主打就是便宜又大碗，但我觉得味道就很普普通通啦。优点就是吃完正餐至少可以来这边夹个几串，不过这个毛豆就非常的大推，大家一定要来吃吃看哦。